让300多斤的小烈马上车也是费劲活。客人到门口来了，上车上车。这是一段客户挑了2匹，一匹白色的，一匹水木花，一共1亩啊，13块钱一斤，做个秤去。2匹小马就够完秤了，这种是348斤，一匹平均就是4500多块钱。那2匹小马就已经够完秤了。在这个圈里边再挑一批小马驹出来，这小马驹是昨天晚上到的，一共到了58匹，这里边红的、白的、黄的、漂亮的非常多，已经卖了一些了啊。这批白色的也好看，好，出来了，这也是一批小公马，漂亮的小公马，给它也去过个秤去，看看这一批白马驹也过完秤了啊，是348斤，这个。水墨花和白马都带上龙头，这水墨花也是匹小烈马。好嘞，这匹水墨花的带好龙头了。来，白的来，抓耳朵的，这后边抓尾巴的。这300多斤的小马驹子啊，有劲儿。来，这个小马驹龙头也带好了，3匹小马驹，2匹白的，1匹水墨花的，都非常漂亮。一会儿拉走，这是江苏的一个客户开着车到溧阳商品交易市场来买了啊。有人要小马驹娱乐消遣，也有人要小马驹育肥赚钱。石家庄溧阳商品交易市场9月28号上午啊，有客户买的小马驹，这是养殖户买的小马驹啊，又来了，继续上车。好，这一车6米8装满了，那个养殖户买了这一车6米8的小马驹，还有那边一车6米8的小马驹。两车一共是55匹，10.05块一斤，过得秤了。下午5点多了，又有客户买的小马驹，这也是育肥的。来，接着上车。装了一车4米2，里边还有一车6米8。好，这一车马驹过个秤去啊。这老板一共买了40多匹小马驹，都是育肥的，10块一斤过的秤。供消遣娱乐的小马驹和育肥赚钱的小马驹，您更喜欢哪个呢？